叮咚叮咚叮咚，小朋友们好，我是一辆120救护车，我是专门负责拉送病人的，出去巡逻喽！叮咚叮咚叮咚，哎呦，救护车，停下停下！我是猪爷爷，我的腿受伤了，快送我去医院！猪爷爷，你忍着点，我这就把你送医院，把猪爷爷放上救护车。叮咚叮咚叮咚，救护车，停下停下！我的胳膊给摔伤了，快送我去医院！好，小兔爸爸，你忍着点，我这就送你上医院，把小兔爸爸放到救护车上。叮咚叮咚叮咚，咣！救护车，快救救我！我是奥特曼，我的腿被怪兽打受伤了，快送我去医院！啊，原来是奥特曼，你忍着点，我这就送你上医院。叮咚叮咚叮咚，咚！救护车，快救救我！我是怪兽，我的胳膊被奥特曼给打断了，快送我上医院！啊，原来是怪兽呀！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我要把怪兽送医院吗？